你觉得台湾菜、新加坡菜值不值得拿米其林3星呢？如果你觉得茶叶蛋肉骨茶登不上台面，那你就错了。今年米其林颁发3星给泰瑞和 JL Studio 2间餐厅，创下了全世界都没有的新纪录。台湾新增2间3星餐厅，对于台湾有什么重要的意义？这2间餐厅做的是什么菜，能够获得米其林的青睐？2位主厨曾经都被客人质疑料理不好吃。米其林台湾2023的最大亮点，带你一起来解析。在进入主题之前，我想跟大家说，米其林放榜了，中秋节也快到啦。今年我们美食家选物有提供一系列精致礼盒哦。首先我要大推我最爱的巧克力店于氏的巧克力雪糕月饼，每年限量供应，今年我们首次开团抢到100盒，要买要快哦。还有奢华的香港皇子会皇家奢华鱼子酱月饼礼盒，鱼子酱加上马达加斯加香草、北海道起司蛋糕的化学作用，你一定要尝尝。还有各种5星饭店礼盒，精选老树文旦与牛排神器大人的铁板，详情请上美食家官网查询喽。Hello， 各位foodies，我是 Liz。我现在还在兴奋的情绪之中哦，因为前一天的米其林颁奖典礼让我尖叫到不行啊！台湾今年新增了2间3星餐厅，而且2间餐厅都是由台湾所孕育，在台湾生根的主厨所执掌，分别是台北泰瑞的何顺凯主厨，以及台中 JL Studio 的 Jimmy 林田耀主厨。超级恭喜这2位！这对于他们的厨师生涯以及团队的表现而言，不仅是最高荣誉，对于台湾也深具意义。意义在哪里呢？你想想看，全世界第1间获得米其林3星肯定的台湾菜，以及全世界第1间获得米其林3星肯定的新加坡菜，都在台湾，这件事情很了不起耶！台湾的3星餐厅也因此增加到3间，连同已经蝉联6年的移工，形成一个3强鼎立的态势哦。那这3强鼎立呢，我觉得意义很重大，因为你看看台湾的3间米其林3星餐厅，分别是中菜、台湾菜和新加坡菜，这符合台湾的族群结构，也和我们的多元文化相融。怎么说呢？在台湾本土化发展的过程中，1980年代末期有一个4大族群的理论被提出来，讲的是构成台湾社会的主要人口，包括了闽南人、客家人、外省人和原住民。而现在呢，还有第5大族群，就是人口数逼近58万的新住民，其中有将近15万人是越南与印尼籍，另外还有72万的外籍移工来自东南亚各国。那么闽南人、客家人吃的食物，我们约略称为台菜；外省人吃的食物，我们约略称为中菜。而说到新加坡菜，虽然新加坡人在台湾的人口中并不多，但我认为也是东南亚食物重要的一环。你不觉得在台湾要吃到海南鸡饭拉沙并不难吗？而 JL Studio 的 Jimmy 主厨做菜也会运用更广泛的东南亚风味，我认为是言之成理的。但我知道你心中有疑惑，你是不是很想问，Liz， 泰瑞做的是台湾菜吗？看起来很法国啊。Taiwanese cuisine is recognized with JL Studio 做的也不是新加坡菜吧？看起来跟时尚欧洲菜差不多。接下来我就要解释泰瑞跟 JL Studio 做的到底是什么菜，以及何顺凯、林田耀2位主厨做菜的理念是什么。芋泥鸭、茶叶蛋、海南鸡饭、肉骨茶，怎么长得不一样了？要说是台菜嘛，怎么看起来像西餐？要说是新加坡小吃嘛，怎么看起来这么精致？它们分别是泰瑞与 JL Studio 的招牌菜。如果你觉得很奇怪，为什么何顺凯主厨跟林田耀主厨会做出这种菜来，那你必须先了解这2位主厨是什么样的人，因为一个主厨做的菜就代表了他的 DNA。我们先来了解何顺凯主厨的背景：1984年生，台中人，毕业于明道管理学院餐旅系。高中开始他就学中餐，曾经夺得全国技能竞赛中餐烹饪的金牌，却是大学让他开始思考中餐师傅的前途，因而接触了西餐。毕业后，他在美国跟中国累积实战经验，当到主厨了，却又转身前往新加坡学习法菜，在法国名厨 Gisa 化的新加坡分店，以及目前的米其林1星餐厅 John 精进。也正是在 John 获得当时的主厨前几年摘下米其林3星的 Julien Royer 的赏识，
两人的好交情维持至今。2014年，何顺凯主厨返回台湾，2016年他就创办了台化泰瑞餐厅，而台化是台湾加上台化的意思，意思是台湾风土。我们可以说何顺凯主厨的背景很罕见，他既会做中餐，又会做西餐。在目前台湾所有星级西餐厅里，他是唯一一位具备中餐基础的主厨。其实他从大学时代起就是做中不中西不西的菜哦。泰瑞从2016年开幕至今，也一直融合法式技巧与台湾味道。虽然在烹饪的技法、摆盘的美感、用餐流程的设计上是很法国 fine dining 的，但在风味的表现和食材的选择上又很台湾。我举2个例子，泰瑞有一个招牌菜叫做休息站的回忆。灵感呢，就来自何顺凯小时候在高速公路的休息站吃茶叶蛋的时光。他用普洱茶来卤茶叶蛋，蛋黄是溏心的状态，另外做一个地瓜粥来搭配。而这个地瓜粥呢，用的是鸡汤做基底熬成的米汤，然后加入菜脯跟蒜酥，一块一块的地瓜呢是先蒸再煎到边缘微微焦，然后在茶叶蛋上面再放上一块荞麦脆饼。上面还装饰着甜菜根豆腐乳、酱瓜、酸豆、毛豆泥等等的配菜。你不觉得这道菜很亲切吗？就是茶叶蛋加清粥小菜啊！台湾人一吃就懂，划破茶叶蛋，蛋黄会流出来，然后把它搅进米汤里面吃，就是好舒服、好温柔的滋味。菜脯跟蒜酥又咸咸香香的，点亮了鲜鲜滑滑的米汤，还有嫩蛋。那你也要把脆饼敲碎，又会化为点点鲜咸。和甜甜松松的地瓜一起吃，超级疗愈。我可以每天都吃这道菜。我前阵子刚好也有去泰瑞吃饭，又吃到一道我很有感觉的菜，它是一道赤宗，整尾鱼去除鱼头，身体剖开后夹入猪油煎得金黄上色。上菜的时候是分切好的，然后菜一上来啊，我就闻到青葱的香气。入口呢，则有烧过的酱油跟糖的深邃风味。这不就是红烧鱼吗？这一道看起来是法餐的鱼料理，酱汁其实是红烧酱、葱油和香草白酱，真的吃起来很像红烧鱼。那香草白酱呢，则是西方的变奏，加强的甜美非常契合。那我问何顺凯主厨为什么要加香草，他的回答我觉得很有道理哦。他说香草的甜香就有红烧的糖的感觉。那米其林把泰瑞归类为时尚台湾菜，你会不会觉得有点困惑？我觉得是翻译的不好啦，原文是 Taiwanese Contemporary， 其实是当代台湾菜的意思哦。那和民福、米香、山海楼等等的台湾菜 Taiwanese 不一样。那我的解读是，只要融合了其他文化的元素，例如法餐，就不是传统的台湾菜，而会被归类到时尚台湾菜里面。那我觉得这个也合理，因为你要说泰瑞做的是法国菜吗？也不太对，单一的分类并不能满足。而回到主厨的血缘和他的根基，加强台湾的要素，我认为是比较合理的。那所以我也觉得时尚台湾菜会是米其林台湾指南里面越来越重要的一个分类。目前总共有7间餐厅，分别是泰瑞、斑驳、Ambers、好宇、文公馆、色以及源。讲完何顺凯，接着我们来看看 Jimmy 主厨又有怎样的故事。Jimmy 林田耀，1982年生，新加坡人。他的爸爸经营中餐厅，身材高大的他一度想要当篮球员，却因为受伤而转入厨艺。曾就读新加坡酒店协会酒店与旅游管理学院，简称为 SHATEC。毕业后，短暂于新加坡的餐厅工作。在2007年时来台湾玩，就爱上了我们宝岛留在台北的餐厅工作。又因为很向往 fine dining， 因缘际会到台中应征陈兰书主厨的乐木法式餐厅，就应征上了，加入了乐木的开幕团队。后来也成为兰书主厨得力的左右手，升任到乐木餐厅的主厨。陈兰书主厨获得亚洲最佳女主厨，还有乐木餐厅打入亚洲50最佳餐厅，幕后都有 Jimmy 主厨的协力。Jimmy 主厨在乐木工作将近8年，离开乐木后，在2017年创办 JL Studio。Jimmy 主厨是台湾女婿在台湾生活已经16年了，而他的厨艺生涯其实是在台湾，尤其是在陈兰书主厨的麾下被培育的。也因此，虽然他是新加坡人，我们也可以说他是台湾养成的主厨。Jimmy 主厨学的虽然是法菜，但他必须要做出能够代表他的血缘与文化的料理，那就是新加坡菜。于是和何顺凯主厨类似，他用法式的技巧与美感，
融合新加坡或东南亚的风味或饮食文化。更值得一提的是，很多东南亚的香料、蔬菜、水果在台湾是有本土种植的，在地食材的就近取得，也让 JL Studio 比起新加坡当地的餐厅更多一分优势。事实上，JL Studio 在2星时代就是全世界唯一一间米其林2星的现代新加坡餐厅。现在呢，更跃升成为全世界唯一一间米其林3星的现代新加坡餐厅。而在亚洲50最佳餐厅上面，JL Studio 也曾经是第1间打入前50名的现代新加坡料理餐厅。Jimmy 主厨当然翻玩过很多新加坡料理哦，我就吃过好几个版本的海南鸡饭。例如，他2017年的开幕菜单，把海南鸡饭变成了一口吃的开幕点心。而这个1个圆球呢，其实是海南鸡饭口味的咸汤圆。他先用姜、蒜、斑斓叶等等材料做出海南鸡饭酱，再用这个酱来腌鸡肉、蒸鸡肉，再把鸡肉跟酱包到汤圆里面。那汤圆的皮呢，它也运用鸡饭的概念，用糯米、糯米粉、海南鸡饭酱，还有鸡油、斑斓叶等等食材先煮成饭，再捣烂。这个呢，绝对是你没有吃过的海南鸡饭。那我还很爱另一个版本的海南鸡饭，是我在2019年吃到的，主角竟然是白芦笋。还有茭白笋、水梨丝跟荔枝，是一道全素的海南鸡饭。那你说鸡饭的味道在哪里？你就要舀上弥漫葱姜啊、柠檬叶、香兰叶等等鸡饭香料的鸡油，再淋上浸过鸡饭香料的米汤就是了。那当时 Jimmy 主厨跟我说，过去他被困在必须要有鸡跟饭的框架里面。但是他想通了，为什么不能以台湾当季食材作为出发点？当时我品尝的时候是初夏，台湾产的白芦笋呢清甜不老，茭白笋跟水梨丝又新鲜清脆，还有荔枝的热带果味跟甜酸跳脱出来，搭配喷香的鸡油，还有柔美的米汤，让我印象非常深刻。当时我感觉这道菜既能让食材说话，又能够翻转突破，很聪明，很优雅，是全世界最灵巧的海南鸡饭。但你应该也发现了，2位主厨的菜需要很多解释，其实这并不讨好，尤其在餐厅开幕初期，会有很多客人质疑。在今年的米其林颁奖典礼后的记者会上，Jimmy 主厨就讲到，很多人一开始不能接受新加坡小吃为什么要卖这么贵。他分享了这个故事：你的餐价怎么卖？之前我刚开的时候是2800，他说哦，你是一桌的价钱吗？所以是吃桌菜的概念。当我在开 JL 前1个礼拜，其实我们是想要做 Modern European， 然后台湾的食材。可是后来我跟我自己讲说，为什么我不做新加坡菜？我没有在法国住过，它不是我们的那个 language 那个根本那个 roots。同样在记者会上，何寿凯主厨也吐了一点苦水哦。我发现台湾的客人比较不包容台湾自己人。我台湾人，我啉台湾水，吃台湾米大汉，我就是用我想要的方式来去做我对台湾的想象。那我觉得酸民永远 pH 值很低啦，就算得了3星，可能也未必会让黑粉喜欢你。但我真的很希望大家能够多了解主厨的背景跟做菜理念，尤其在 fine dining 的领域，主厨的菜就是创作。如果能多了解创作的源头，品尝起来会更能理解，也更有感觉。今年是米其林在台湾发行指南的第6年，首度把整本指南更名为米其林台湾了。虽然目前仍然维持台北、台中、台南、高雄4个城市，但我认为未来不排除会新增花东、宜兰或其他区域。也因为是第6年了哦，在颁奖前，我感觉大家今年好像意兴阑珊，尤其在颁奖典礼的现场，往年啊都是报到时间之前，媒体记者就大排长龙。今年我比表定8点半的报到时间晚了5分钟抵达，我还心想完了，没想到到了现场，我根本是早起的鸟儿啊，零排队直接入场。还好今年名单颇多惊喜，绿星跟1、2、3星都有新进榜，尤其3星的部分真的让气氛嗨爆。那今年有好几间我欣赏的餐厅新摘1星，包括由阿根廷籍大厨 Joaquin Elizondo 执掌的 Zeya。他用很多台湾食材来做南美洲风味，既细腻又美味，实至名归。日籍主厨邱本俊大开设的 Inita 也喜摘1星，
它融合意大利、日本与台湾的元素，呈现剧场式的用餐体验。我也有拍过影片哦，是很欢乐的氛围。那今年同时获得年轻主厨大奖的班博，有2位履历亮丽的年轻厨师李成和苏品瑞共同创办，做的也是法餐技巧、台湾风味的现代台湾菜。从空间、氛围、器皿、概念到料理呈现，都设计得很成熟。今年1月才开幕，就摘1星，不让人意外。还有高雄新摘1星的 Hailey， 由 Logi 前副主厨康仁为 William 所执掌，今年5月才刚开幕，摘星速度也是下叫。非常恭喜这些新秀！最后我要骂何顺凯主厨哦，你这个食言而肥的家伙，去年你就喊话今年要摘3星，你说如果摘3星，你要做什么？我想要3星啊，我所以认真。明年拿3星要干嘛？穿泰拳裤领奖，然后打一套 combo 给你们看。我知道了。我打米其林宝宝，它砰砰的。你看看你，把拳击裤都带在身上了，说好的摘3星打泰拳呢？那吉米主厨跟何顺凯主厨在最后的最后，人都快走光的时候呢，也被我捕捉到一段可爱的互动，想分享给大家。得奖感言就是，你们坐在座位上的时候，发现2星没有被叫到，心里被认真来了。我还在讲说，是不是漏叫了？我还在那边你有没有偷查 A 到 Z 的顺序？有我查。那就在欢乐气氛中跟大家说拜拜喽。最后想请问你，今年的米其林榜单，你对哪些新进榜餐厅最有兴趣呢？提供几个选项给你，你是对泰瑞跟 JL Studio 2间新3星餐厅有兴趣呢，还是有得年轻主厨大奖的新1星餐厅班博，还是2间台湾女婿的新1星餐厅 Zaya 跟 Inita， 还是有其他？留言跟我分享吧。好的，以上就是本集的内容，记得订阅 Liz 的美食家自学之路频道，开启小铃铛，锁定更多精彩的美食分享与评析。我们就下次见喽，拜拜。